好困啊！但今天这个项目我一定要拿下。这咖啡给我，车给你。5分钟之内不把我送到翻斗花园，明天你就被解雇了。要不我的车给你？谢谢你，姑娘，你帮了我大忙。没什么。 Come on， 来交换吧。不嫌弃的话，这栋别墅就交给你，大力了。怎么和设想的不一样？这是我给的待遇。哇哦！我明天就来上班。赶紧给我滚蛋！被开除拿到了 N+1赔偿，要我也笑。反正明天我也不来了，干脆赚了个资本加一笔。季姐又迟到，扣500。那你再扣500，今天就当我旷工。哎，我和你开玩笑呢。这都不生气？待会有个重要的客户来，你帮我布置一下果盘。没问题。是什么？不好意思，路上有点嘴馋，没忍住。张总，你怎么知道我们那就爱吃西瓜皮？还有这橘子皮的清香，让我想起了我的妈妈。刘总这样的贵客，我们当然是要做好背调的呀。这都开不掉我。上班班的钱真难赚，烦死了！要不他是资本家呢？晚上喝酒放松去。我现在就要喝。办公室禁止喝酒，违者开除啊！哼，我就喝。哎呀，你和老板较什么劲啊？先喝一下这个元气森林苹果威士忌味气泡水吧。好喝不易醉，尽情享受酒味，在办公室随时来一口，消消班味。whisky 的醇香搭配着苹果的清香，加上气泡水的口感，喝着好爽啊！而且还是零糖零脂零卡，健康喝不胖。谢谢你的酒，我要去找妈啦！季姐，你来的正好。等等，我先系个鞋带。好。他这么做一定有他的道理。刘总定了一大笔单子，我今天破例让你在办公室喝几杯。谁喝你这破酒？哟，这酒真酸了，我去拿茅台。这竟然吃灭火器了，这可不发火啊！对，其实那个刘总是我请来的演员。什么？什么爱吃西瓜皮，妈妈的橘子皮，你还真信啊！你现在就给我滚！张总啊，还有个你也滚！还有我早就看出来了，你演技真烂。刘总，这单还做吗？住别墅去了。